One, two, three, action！我哋咁样过，啊杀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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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、杀！打啦，打，巴巴巴来打、打、打，哇！OK，OK，Good、啊。Okay, okay, 翻难的肯定是敌人了那继续翻，嗯、我们给外雅他继续翻，嗯、他能做，都正身做。<有>我在创作那方面，那我必须要严格的要求。 我们主要还是动作喜剧，所以我想了很多非常危险的动作场面。我喜欢做幕后，呃，我喜欢当演员、成就演员。我是特别感激唐导能给我这个机会。这次我觉得导演真的是一个非常精益求精的一个导演。 成龙,龙的平台都是拼命，而且有难度。他就说：“哎呦，我还有一分力气，他都会继续做下去。这份精神是让我非常感动的。”导演多少个了？一百八。哇，一百八了。中国在各行各业的先锋者都叫急先锋。个人做任何一个行业，如果你能勇于创新。 勇敢挑战力所不能及的事，你都会成为极限。这部戏是去了我们五个国家，九个城市。整个拍摄来讲，经历很多，每一部戏跟别人合作都要有创新，特别一点，又要打打更，又有效。 要现有能紧张的？这个其实是非常困难的。这次我希望把杨洋,洋啊、艾伦啊、卢奇米啊，通过大哥这个国际知名度，那通过我们这么大的预算，我希望是推更多的中国演员推向国际。因为我们中国电影走出去核心是你要有外国观众能够接受演员。 栽培下一代的演员，也是我自己觉得急先锋在努力去做的一件事。